再有啊，俄罗斯现在都不提供零部件了，也不提供维修服务了。那即便是把这些东西给了乌克兰，那后边呢出了各种问题怎么办？还不是一样的情况摆在那儿了，那就是很难长期使用啊。大家好，在俄乌冲突中，一些国家把自己手里边的苏制、俄制武器呢提供给了乌克兰，使得乌克兰呢能够在战场上继续使用苏制、俄制武器呢和俄军作战。那面对这样的情况呢，俄罗斯自然是很生气啊。那俄罗斯有没有应对办法呢？有啊，两招。一呢就是断供零部件，二呢就是吊销维修企业的许可证。这呢就是对相关国家呢去进行惩罚嘛。别说这种做法是釜底抽薪的，因为呢，任何使用苏制、俄制武器的国家呢，基本上呢自己是没有能力生产零部件以及呢进行维修的，都需要呢俄罗斯给提供相应的服务嘛。俄罗斯这么一做，就使得他们手里的这些苏制、俄制武器呢，很难再长期使用了。你比如说武器装备呢，一旦出现了问题，需要维修，怎么办？自己呢如果又维修不了，那只能是依靠俄罗斯嘛。然而俄罗斯现在吊销了维修许可证，那就是不提供这方面的服务了。那显然呢，武器呢就只能摊到那儿了。如果是武器呢，因为零部件损坏了要进行更换，那没有零部件怎么办？也只能摊到那儿。所以呢，说俄方的这个做法是釜底抽薪式的。而且呢，俄方还有理有据啊，因为呢，武器装备嘛是双方谈的合同嘛，在合同中肯定有相应的条款，俄方呢说得很清楚啊。那当时呢，在俄罗斯和相关国家进行了武器出口方面的谈判的时候签订合同说得很清楚嘛，那就是任何一个购买了俄罗斯当然也包括了苏联时期购买了苏制武器的国家，那不能够呢把自己的苏制、俄制武器不经俄罗斯同意就提供给其他的国家。如果这样的话，那显然是违反合同啊。那俄方呢，自然就要采取相应的报复措施啊。那现在呢，俄罗斯就这么做嘛。那这个做法呢，对于很多第三世界国家震慑性特别大，因为呢，第三世界国家呢，在维护方面的能力更差了。俄方如果是不给提供维护服务，以及呢，不提供零部件的话，那他们手里边的苏制、俄制武器基本上呢就很难长期使用了。那对于北约的一些国家呢，其实同样有很大的震慑性。你比如说东欧的一些国家，他们手里边呢也有不少的苏制、俄制武器。尽管呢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后，这些国家呢把大量的苏制、俄制武器提供给了乌克兰，但是他们并不是说所有的都给了乌克兰，手里边还是有一些的。那这样一来的话，就意味着他们手里边现存的苏制、俄制武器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了。那也许呢，有人会说，那把这些干脆一股脑都提供给乌克兰得了。提供之后怎么去进行补充啊？也就是这些国家呢，立马就会出现的国防武器装备空虚的情况嘛。指望西方给补充嘛，现在西方都顾不过来呢，怎么给短时间内进行补充呢？所以呢，这也就使得这些国家不可能一下子的就把所有的苏制、俄制武器呢，都提供给乌克兰。再有俄罗斯现在都不提供零部件了，也不提供维修服务了。那即便是把这些东西给了乌克兰，那后边呢出了各种问题怎么办？还不是一样的情况摆在那儿了，那就是很难长期使用啊。那么像这些国家呢，如果是把苏制、俄制武器呢提供给了乌克兰，然后呢自己腾笼换鸟嘛，去购买美国以及其他西方武器，能不能行呢？当然可以啊。这个是很多国家呢还真的就这么想的。但是不要忘了这样做弊病呢是非常之大的。一呢，美欧的武器很贵，你要用同样的钱
去购买俄制和苏制武器的话，那可以购买一大堆，但是呢，购买美欧武器啊，那只能购买一点儿。也就是说，你要武装同样数量的部队，那显然呢，购买俄制的武器啊是够的，但是购买美欧的武器啊是不够的。那第二点呢，美欧在后续的服务方面，不管是提供维修服务，还是呢培训，以及呢出售零部件，那价格更贵。实际上呢，美欧一直呢就是通过呢给一个国家和地区啊去出售呢武器装备之后啊，就是后续通过呢不断的出售零部件还有服务去赚钱，而这才是大头啊。所以啊，一旦采购美欧的武器装备之后，基本上就掉坑里面去了，基本上呢就是被美欧呢给牢牢的卡住了。那第三呢，就是美欧在出售武器装备的时候，附加的条件太多。你像美国，那对于任何一个国家或者地区出口武器的时候，都有一大堆的附加政治条件，包括呢不停的对所在国家或地区进行检查，看看你这怎么去进行使用的，什么时候使用的。那这样一来的话呢，你就没有什么自主性。也就是说，一旦呢接受了西方的武器装备啊，那基本上是在国防自主方面不用谈了，只会呢越来越多的被美欧呢给控制起来。尤其是美国啊，在这方面呢是非常明显的事情。看看巴基斯坦的 F-16战斗机，根本就不是呢他自己想怎么使用就怎么使用的，而是呢受到了美国严格的控制。想想看，一个国家呢在购买了武器装备之后啊，还没有自主权，那怎么去进行作战？怎么去维护呢自己的主权和领土完整？更不用说呢自己在政治和外交方面的自主性了。所以呢，美欧在对国外呢出口武器装备的时候，其实呢就已经开始想着怎么去控制了相关国家了。看看印度为什么不敢大量的购买美国的武器装备啊？他也担心啊，如果呢一下子倒在美国这边，把自己的武器装备的换成美制的，且不说自己的钱够不够，光是呢想想看，受到美国的控制啊，就让印度呢不寒而栗。所以呢，到现在为止呢，印度还是以苏制和俄制的武器装备为主嘛。所以啊，这也就使得呢，很多国家呢在购买美制或其他西方国家武器的时候都是呢很慎重的。这个其实呢，购买武器呢带有很大的政治性，也就是说，不少国家在购买美制或者是西方武器时候其实已经是把自己的命运交给了美欧了，根本呢就不想什么国防自主性了。实际上呢，由武器出口，我们还可以看到，一个国家真正要想在国防方面做到自主做到呢真正不受制于人，那只有一条路，就是呢自己拥有强大的军工体系，能够呢自主解决呢武器装备的供应问题。而这个能力恰恰呢在世界上是最难的。真正能够做到这一点的，在全球范围内只有3个。是哪3个？大家呢，想一想都会知道是哪3个的。好了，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有喜欢的朋友，欢迎大家点赞、关注、转发并评论。我们下期再见。